众朋友大家好，欢迎收看中嘉台北新闻，我是蔡小君。新闻一开始，首先带你来看，为了协助单身朋友顺利找到幸福，台北市政府民政局宣布台北恋爱小学堂下半年开学咯，从7月28号起将举办25场次的主题联谊活动。传递幸福第一棒，台北市长蒋万安与民政局长陈永德等人一起体验联谊互动游戏，结果第一次就成功。蒋万安也透露，自己第一次参加联谊是在高中时期，联谊的对象则是中山女高。我那时候念建中，然后我第一次也是唯一一次参加联谊，是跟中山女高，台北市中山女高联谊。那大家也知道，联谊不是就结束啊，联谊活动完还有很多后续的联系，但都没有发生在我身上，所以我这边要郑重澄清哦，这个我参加联谊活动只是当绿叶、当配角。为了协助单身朋友扩展交友圈，顺利找到幸福，台北市长蒋万安扮演爱神丘比特，射箭宣布台北爱情小学堂正式开学，从7月28号起将举办25场次，包含摇摆舞、花艺、烹饪，甚至还有密室逃脱等多元主题联谊活动，呼吁单身朋友把握机会，赶紧报名，让大家能够在很轻松这样子相互交流，然后比如说花艺跟烹饪的过程，大家可以谈谈心、然后共同的目标，然后做出、一顿很好吃的美食，然后彼此认识。我想还有很多户外、相关的活动都可以大家一起参与，所以我们希望透过这样的联谊活动、让很多单身男女彼此、更认识，然后就像雪豪跟善珍、雪寒善珍一样、可以结为连理。所以我们有25场次，那每一场次大概是40人、我们不会太多、但刚刚好，所以预计大概有1000人左右、我们希望能够让大家、尽量的参与，共襄盛举。已经是三宝爸的蒋万安熟练的抱起小宝宝，这位小龙女是王选豪及许善珍夫妇爱的结晶，两人也是透过台北市内湖区公所举办的单身联谊活动相识相恋，进而走上红毯的另一端。其实后来我们发现呢，我们其实在大安那一场的联谊活动也有那个相遇过，所以其实就是非常的有缘分这样子。我们当时参加联谊活动的时候也是很腼腆害羞的，幸好工作人员都很友善，而且活动也蛮有趣的。记得当时主持人是用、小游戏来破冰，然后我们换桌聊天，最后我们进行户外的活动、整体的这个联谊的规划活动呢都非常的多元有趣，所以让我们很享受而且很喜欢整个的联谊。蒋万安也宣布另一下好消息，很受好评的台北市联合婚礼将在9月8号在南港展览馆登场。为了鼓励新人踊跃参加，台北市政府也推出祝婚好礼三部曲，除了参加者有机会抽中最大奖马尔蒂夫蜜月旅行外，多家家电厂商也热情赞助多项实用家电，只要参加新人在婚礼一年内怀孕，还会再送上厨余机等家电好礼。还有参加北市府今年举办的单身联谊活动并在一年内结婚的新人，还加码自赠电子锅等结婚好礼。我们都非常欢迎年轻的朋友参加我们的单身联谊活动，认识彼此，交朋友，下一步参加我们的联合婚礼，然后成立小家庭，生可爱的 baby、一年内如果步上红毯，三个阶段我们都欢迎大家一起来参加，一起响应。北市府方面表示，联合婚礼即日起开放报名，到7月11号为止，采线上报名，限额80对，额满为止。只要在台北市涉及或就学就业的准新人都可以报名参加。北市府期盼透过各项措施给年轻人成家育儿最实际的支持，打造台北市成为年轻人愿婚乐生安心养的幸福城市。记者张启腾台北报道。台北市教育博览会7月2号、3号两天在花博珍宴馆登场。教育局以去年推出教育白皮书十大好学政策为主题，设立了十大特色展区，邀请民众亲身体验。代表希望的代开启教育探险旅程。
两年一度的台北教育博览会，7月2号、3号两天在花博珍宴馆登场。教育局以去年推出的教育白皮书十大好学政策为主题，设立十大特色展区，包含自主学、跨域学、健康学、实践学、创新学、幸福学、乐龄学、共融学、永续学、全球学等，呈现北市教育的亮眼成果。我们除了呈现出我们的亮丽的成果，也在告知整个我们台北教育的一个趋势。大家呢，可以在经过这样一个博览会，我们每个人提升我们的教育视野。大家都知道，去年呢，汤局长带着志向就重新也呈现了所谓的教育白皮书。那今天我们就扣了白皮书中的十大好学。内容包括了有友善幼保，包括了有我们的适性教育，有我们的自主学习，有我们的人文校园，有我们的永续环境，也会有我们的体育发展，也包括了我们的科技跟技职教育，还有我们的国际双语教育，以及还有我们的乐龄共学。所以这些呢，在包括在我们十大好学的范围之内。副市长林奕华也到十大特色展区进行体验活动，透过每个展区的呈现，让大家看见不同的教育面向，同时学生可以展示学习成果，老师也可以将展览呈现的内容带入教育现场教学。我们现在是全球学的单位，然后我们主题是 AI 创意家，所以其实我们设计了28个国家的主题人物，还有28个国家的亮点。然后首先，比如说像这一个呢，大家猜猜看它是什么人物？是埃及。好，那我们可以打开看一下，对，它是埃及人。我们可以看一下埃及的配对是金字塔、法老王。那我们看看是不是这一张呢？OK， 是埃及。那接下来我们就要玩 AI 创意家的 AI 游戏。我们会利用这个网页，我们扫 QR code 之后会进来这个动画的网页，然后这个动画网页呢，它可以直接扫平面的静态的照片，然后扫完照片之后，它会直接抓那个人体的动态，然后它把骨架还有表情都抓到之后，你只要按下面的动作，然后他就可以改变他的动作，然后变成在跳舞，或者是在走路，或者是做各种滑稽的样子。那这个其实平常如果用画图的方式也可以做得到这个动画，只要小朋友自己在家，然后用手绘的部分，然后去画，然后画出比较明显的四肢，然后五官，然后他扫到这个软体里面之后，他会自动抓取他的骨架，然后就可以自动生成这个动画的样子。其实用 AI 的教育方式，主要是首先，当然在知识配对上，它比较类似国家的桌游，可是对 AI 教育来讲，应该是说我们让孩子知道从平面转换成动画，基本上因为 AI 的关系，科技发展的关系，现在只需要几个按钮，它就可以很快速的把往以前的就是很复杂的动画过程，把它很快速的转变出来。而且重点是，它可以传给自己，变成一个影音档，而这个影音档可以后制成为更长的小短片，或者是呢更长的电影制作都可以。这个东西它是一个叫做非牛顿流体的东西，然后它是典型的就是吃软不吃硬哦。像这样子你用力的捶它的话，你会发现它有点像固体，但是当你轻轻的，它就会有点变成液体的感觉。那它这个东西的原理的话，是因为当你用力的时候，它表面会受到一些冲击，然后就会形成一个保护，让它变成一个固体的东西。实验了至少有10次以上，就是有一个东西，就是玉米淀粉它调配的比例好像每次都不太一样。然后后来我们发现这个的原因是因为它不同的容器，它的底面积，就是你的粉加水倒进去之后厚度会不一样，所以说就会形成一个没有办法就是形成非牛顿流体，然后所以这就是我们遇到的困难。副市长林奕华表示，近年来台北市教育在国内外评比都获得优秀成绩，教育绝对是最有价值的投资，是培养未来世代的关键。也要跟大家分享，因为这都是我们共同努力的成果，包括我们2023到2024在英国，我们有个经济学人智库，我们在全球的宜居城市里面，台北市继续得到什么？教育的满分。
有没有厉害？给自己掌声一下吧，这掌声是给各位的。第二个呢，我们在一样远见杂志，在去年我们也有各县市的一个我们叫总体跟永续竞争力的调查，教育跟文化面向台北市一样是第一名。再来再讲一个天下杂志永续幸福城市大调查，一样的在文教面向我们当然也是第几名，当然是第一名哦。所以呢，今天要跟大家报告就是教育绝对是最有价值的投资，因为呢它就是我们培养未来世代的关键，它不只是成就每一个孩子，也是让我们整个台湾面向世界接轨国际很重要的一个发展跟我们的来源。台北教育博览会将进行到7月3号下午4点，现场还有闯关抽奖活动。7月3号下午1点，主舞台将举行双语论坛，欢迎民众把握时间参加，感受台北的教育魅力。记者林习慧台北报道。运毒集团走私毒品又出新招了，刑事局宣布破获罕见的国际平性夹藏毒品走私案，检警经过三个月的追查，逮捕到严姓主嫌等六人，全案以依违反毒品危害防治条例移送地检署侦办。海关人员将从荷兰寄来的国际航空瓶信拆开检查，里面竟然夹藏了大麻毒品。刑事辖区日前接获财政部关务署通报，有多达19封的国际瓶信里面夹藏包括大麻、摇头丸、安非他命与古柯碱等共20包毒品走私来台贩售。刑事局方面说明侦办经过。本大队月前接获财政部关务署台北关通报，之前邮包检查时发现可疑国际瓶信经会同开封发现该瓶信是自荷兰寄出，经加强来检查以后，发现多达19封的国际瓶信夹藏各式毒品，包含第一级毒品古柯碱、第二级毒品大麻、第三级毒品海他命等。除了采用罕见的国际瓶信方式走私来台，运毒集团严姓主嫌还一人分饰三角，更分工细腻，设置四层断点以躲避查缉。不过，警方在抽丝剥茧、循线追缉下，还是将严姓主嫌等六人顺利逮捕到案。经调查发现主嫌藏匿于幕后，来统筹运毒。那各地区的成员互不联络，皆由主嫌一人来统筹毒品邮件派送至多个县市来缉毒制造断点。蓝专案小组锲而不舍，经长期与各地搜证以后将本案成员逐一来击破。警方已经将全案依违反毒品危害防治条例移送地检署侦办，其中主嫌等三人在检察官申请羁押后，由法院裁定羁押禁见。记者张启腾台北报道。再带你来看北捷探索队特展，即日起到10月31号，在台北探索馆展出复刻捷运列车的样貌，还有特色捷运车站模型、互动游戏，让民众一秒化身为月台广播配音员，一探台北捷运的发展与日常。录下捷运广播，熟悉的声音由您来配音。这是台北市观串局策划的北捷探索队特展互动游戏，7月1号起到10月31号在台北探索馆展出。除了游戏，还复刻北捷车厢样貌，让民众走到台北市政府里头搭捷运。对，今年2024是台北的交通安全年，那也是捷运公司成立30周年，也是我们大力在推绿运输的年代。所以透过这次的展览，我们期待全体的市民，包括外县市来参访的民众都能够提高对于绿运输的这种重视程度，也大家能够积极参与爱地球的活动。所以我们这次的展览希望透过捷运从开发的过程一直到现在营运的成果等等的，能够让民众更加的对于交通安全的重视，还有绿运输的重视。我们这次的互动里面有这个民众可以自己来录我们捷运的广播声音，那录了之后可以下载之后传给朋友来分享。那另外有一个彩绘活动，那之外还有一个光雕，所以其实其中设计了很多互动的游戏，可以让亲子同游，也可以这个呼朋引伴，大家一起来这里观展，
并且观展之后呢还可以参加抽奖哦，那所以其实是一个相当不错的活动啊，从现在开始到十月底止，欢迎我们的市民朋友和各县市的朋友都能够到台北探索馆来参加来观展。捷运小知识里面啊，大概可以请我们的这个参展就是来观展的朋友们注意一下哈，我们比如说捷运哪一条路线最长啊，那哪一个捷运站的出入口数最多啊等等的。台北捷运通车营运至今已服务超过130亿人次，载送着人们往来不同的目的地，可说是陪伴许多人无数回忆的运输系统。一系列的小知识也在展览中呈现，帮助大家回味当年。那捷运系统在台湾的交通史上，它是一个非常受瞩目的一个重大工程建设。想当年37年前哦，我们捷运局六件齐发的时候，那一种盛况是台湾所谓的工程界工程史上首发，而且是影响层面之大，那个是在当下是很难想象，所以我们也很高兴能够在这个阶段里面。一刚开始我们在做的时候，当然就讲六件齐发，一刚开始在做的时候是承接了国外的技术跟经验，也就是国外顾问团。那接下来经过我们的历练之后，自己再往后从初级路网做到目前，那目前自己公里152.3公里，好跨双北。那我们现在每天的服务旅客大概有200万，好接近200万的旅客，所以这是一个很重大的绿色的交通。那当然，在这个过程中，我们有一个携手合作30年的捷运公司，捷运公司跟我们一起携手合作。那捷运公司不仅在硬体上很认真的钻研，更在营造所谓的乘车环境，它不断的一直在创新。所以，台北市、双北市政府的民众非常幸福，能够在世界一流的捷运里面有这样的交通运输的服务。那也让台北市成为亚洲最适合居住的城市之一，好，我们不是唯一之一。那我们未来有没有其他工程？有，跟大家报告，我们现在在建工程还有48公里，规划工程就是民生汐止段、台北段10公里，加起来总共还有51公里。也就是说，我们在10年之后会迈进了210公里的营运路网，180个车站的营运路线，所以未来这个城市会变得更精彩，而且交通更便利。这个很多现在的小朋友都是跟捷运一起长大，其实我也是。我民国76年念大学的时候，我们那时候就开始说，我们国内的首条，或是说这个台北市的捷运啊，要这个该讲到六件齐发，或是万件齐发，我就是在那个。这个学生时代就这个感受到这个捷运即将改变我们的生活啊。那当然一开始我们都这个在工程期间也很多的困难要来克服啊，包含这个在试营运的时候的各方面的一个挑战啊。那85年也刚好就这个进入了公司啊，那就一路啊。公司这个85年通车，我们现在其实刚才提到已经通车28年了。那公司在通车前2年成立，所以今年刚好是这个30年。那其实公司30年的一个过程里面大概也可以分，假设5年是一个阶段的话，其实已经可以大概概分成这个6个阶段。第一个阶段是我们这个一年一条，5年5条，马特拉布拉自己拉的阶段。那第二阶段、第三阶段，事实上这个路线还是不断的在这个延伸了那时候第二阶段，我们公司的这个可靠度所谓可靠度就是系统稳定的一个程度那时候已经连续了5年是世界第一当然我们现在成绩比那时候已经又好到不知道几倍了。我当时就是那样的一个状况。之后在这10年期间我们中红绿橘蓝5条线都有各种程度的一个延伸那之后，这个公司也受这个市政府委托，俄勒猫蓝小巨蛋在这个
倚重我们公司的一些机械啊，还有这些电机的一个专才来提供市民的服务哈。那当然这疫情期间啊，我们这个课收啊就损失了100亿，哦，这是一个非常大的一个冲击啊。但是我们这个在市民的支持啊，跟这个韧性的啊，我们的一个企业韧性，我们还是这个走过了这样的一个惨淡的一个期间啊。我们刚才局长提到，我们现在运量有恢复到每天200万人次，哦，那累计的运量在今年要达到135亿人次哦，那这个是在国内所有的运输业里面是非常高的一个运输量。特展由嗨派人声乐团以阿卡贝拉演唱捷运进展音乐，为特展开幕添彩。除了带领大家认识台北捷运，也有许多小志工研习营、逃生体验任务、闯关体验等活动，欢迎大小朋友一同来参加。好，再有请长官。记者温俊台北报道。防及非法机上和经销商强力查缉，据查获778台非法机上，涉嫌侵权金额超过台币10亿元。看到一则则的新闻，这些制造、输入或销售侵权机上和的业者，都会遭到最重可处2年以下徒刑和50万元罚金。影视产业是文化输出的软实力，可带动旅游、观光等行业发展。盗版业者行为会让正版业者收益减损，进而减少产出优质节目的能量与资源，直接受到伤害的是文创工作者及消费者。所以请大家检查一下自己使用的机上盒是否合法，就算是合法的机上盒，内建是否下载了侵权 APP。 虽然台湾没有对使用侵权机上盒的民众有任何的罚则，但为了打造一个优质且强盛丰富的影音帝国，请民众一起导正市场合法秩序，支持影视产业。从6月28号到30号，一连举办3天的2024世界厨王台北争霸赛圆满落幕，总共选出了5位厨王哦，包括了个人创意料理组合、冷盘、热菜及总积分，皆由黄清吉获得。而校园团体组则是由昆山科技大学获得。2024世界厨王台北争霸赛6月30日晚间在美福大饭店举办颁奖晚宴，由副市长林奕华代表台北市政府出席，表达对工会举办这次活动的感谢之意，并感谢来自台湾及国际中餐专业名厨所组成的国际评审团。这个闭幕的颁奖典礼，其代表的是很多的感恩跟很多的感动。其实大家知道，为了这3天的活动，林清诚理事长筹备了应该1年有了，相信不久，我说开始紧锣密鼓是1年了，筹备应该是从之前就筹备很久，尤其这次的第6届，我们是等了几年，等了8年的时间，本来是2020年要举办，但是因为疫情的关系，我们今年终于可以在台北的争霸赛可以顺利的来举办。每个比赛他都希望会有获至好的成果，但是厨王只有一位，所以我在这边恭喜，现在名次还没出来，恭喜已经得奖的选手。那当然，对于没有得奖的选手，也要在此致上勉励之意，我们再接再厉。下次厨房永远等着你。那当然，我想除了我们海外团体的支持以外，这次真的我们台湾的餐饮业界，从北到南，我们全国都鼎力来支持，所以才会促成这场盛宴。在这边要感谢我们台湾所有的厨师好朋友们，跟我们餐饮业团体，感谢你们，谢谢。本届厨王争霸赛有来自美国、韩国、葡萄牙、日本、港澳、荷兰、马来西亚及加拿大等8个国家，包括台湾超过200个选手角逐世界厨王殊荣，最后选出5位厨王，包括个人创意料理组、冷盘、热菜及总积分，皆由黄清吉获得。我从67年就开始踏入餐饮业了，到这边到现在也有40多年了。
我是平常心，因为也半退休了，得奖与不得奖志在参加，活到老学到老。这次的比赛其实有些是要临场反应，还有临场的那个变化，因为有些考场比赛的场所有时候会因为地形各方面的条件不同，所以你要去克服这种条件。因为有些场地是很有新的场地，你当然会不熟悉，所以你就是要尽量在最短的时间去克服这个点。有时候我们在固定的场所，你可能东西你不用看，你手伸出去就拿得到。可是在考场的在比赛的时候，你就不一定了，因为场地不是我们熟悉的场地，所以这方面可能就要很留意了。来这里比赛的话，一定是有胜有负，可是呢，我们要懂得检讨，我们为什么会输，有什么为什么会赢。现在全世界最流行的潮流，烹调的潮流是用减法，不是用扎法，扎起来的东西太多了，太复杂了，拿不到分了。我们的比赛是减分的、扣分的，不是加分的。所以呢，师傅想太多了，加很多原材料下去，忘记自己的味道，所以呢，变成有加没减，变成自己是一个负累，把思想变得太有压力了。所以呢，这几天我的感觉就是，我们希望大家比赛不一定要拿奖，可是我们比赛一定要汲水教训。2024世界厨王台北争霸赛因为疫情关系延宕数年后再次盛大举办。透过国际性技能比赛，不仅让选手们累积竞赛经验，提升国际视野，也打响台湾美食之都的名号。在台湾也好，在全国，在华人的中餐世界里面，能够办成今天这样的真的是不容易。所有的好朋友，所有的竞赛的选手们，再用自己的我们的美食的技术，再一次彼此的交流跟竞争，然后让我们的中华美食能够越来越发扬光大，让我们的中华美食让全世界都看到。美食不分国界，美食也正如刚才林奕华副市长所讲的，它代表全世界各地最好的名店。那我们相信台湾台北事实上在国际当中，在亚洲国家当中，大家都认同台湾是一个美食之都。借由大家来到台湾的这次的比赛，能够更深刻，能够更了解台湾，也有机会让这一次在台湾参与所有竞赛每一位好朋友，我们透过你们的双手，可以认识全世界更多的好朋友，帮台湾哦在国际之间留下更多的名片。世界厨王台北争霸赛除了颁发厨王殊荣之外，最高奖金可获得150,000元，活动连同亚军及季军总共发出了近100,000元。透过工会举办的国际性技能比赛，不仅提升厨师的社会地位，也促进职业永续发展。记者林希慧台北报道。台北市信义区公所特别与信义运动中心合作举办了地湖趣味争霸赛，吸引了26队报名参赛，现场气氛热烈。信义出发，一起健康 ，Go！ 在台北市信义区公所区长陈冠霖与三位里长共同开球下，地湖趣味争霸赛正式展开。这项源自冬季奥运项目冰壶球的新兴运动，因为场地限制少，只要有平滑地板就可以进行。
加上投壶过程，比赛双方不需要肢体碰撞，比的是哪一队掷出的地壶最靠近中心点。男女老少都可以组队参赛，无法蹲下去的长辈或轮椅人士也可以透过辅具工具享受竞技乐趣。地壶球它是，它比较不需要走动，那它是比较需要策略性，但是它又不像下棋一样，是我想要把纸下在哪一边，然后就可以直接到，我们必须靠手去丢壶，然后让壶到达我们想要到的位置。地壶球对于那个耐心跟那个策略会比较有帮助，因为它需要你就是在比较心态比较稳定的时候去丢，会比较理想。第五球会需要蹲下去去进行直挥的动作，但是对于轮椅一些那个行动不便者，我们也有那个推杆可以辅助他不用蹲下去，然后就直接去进行直挥的动作。在去年首度试办获得好评后，台北市信义区公所今年进一步与信义运动中心方面合作扩大举办，更加码提供前三名奖金，结果吸引了26队报名参赛，整个信义区公所大礼堂热闹滚滚，叫声不断。我们会挑中这个地壶比赛，主要是因为它非常的老少咸宜，而且在室内不受天候的影响，就可以在这边大家可以玩得非常的开心。那去年我们第一次在运动中心有试玩了一下，就获得非常热烈的好评，所以后来我们就发现原来人家这个是有正式的比赛的，我们就把它变成一个稍微正式，但是跟真的国际上面正规的赛事当然还是有一点区别，我们把它跟这个趣味竞赛就是结合在一起。那所以你就会发现我们今天这次报名的队伍就非常的踊跃那我们今天这个比赛就会是一整天的一个活动。那比较特别的是今年我们有下重本啦，我们是有提供奖金的，所以可以看得到大家非常的磨刀霍霍，而且从一大早其实就已经有非常多的里民很早很早就来这边做练习，看得出来大家是非常的想要拿到这个比赛的冠军的。信义区也有11位里长热情响应组队报名，有多位里长更亲自下场执壶。平常就有打网球习惯的副台里里长罗志佑直说，真的很好玩。因为我很想鼓励里民多运动，然后这是一个很刺激又很有趣的活动，又很健康，所以我就组了两队来参加这样。之前没打过，我从来没有。对，很有趣的哈。很有趣，很有趣。对。觉得就所办这样的活动，你觉得？我觉得很棒，因为这好像是才第二年吧。第二年，所以希望说，在很多里长的推广之下，我们可以慢慢推广这个活动，然后让更普及，然后更多人一起来参加，因为他这个活动真的是老少咸宜。台北市议员秦惠珠与洪建义也出席支持这项老少咸宜的运动项目，让市民朋友都可以轻松享受运动的乐趣。信义区公所今年办的这个地壶运动赛，凭良心讲，比较不一样，别出心栽。而且我个人认为说，这个是老少咸宜的活动，也不是很激烈的，不管你是的年纪到几岁，只要您走得动，其实都可以玩，而且非常好玩，再加上这个的趣味性我相信不比篮球啦，甚至于其他球类的差。我支持这种活动，也谢谢信义区公所今年想出这么好的一个花样，新的一个球类运动、竞技运动，我相信信义区民大家都会非常喜欢。除了有趣又好玩的地壶球竞赛，信义区公所方面还在现场宣传明年即将登场的双北世界壮年运动会。只要年满30岁就可以报名，6月17号前完成报名还有早鸟优惠，邀请大家一起来与世界挑一场。我们在这边也做了很多双北市壮运的这个相关的宣导，那现在还在早鸟报名的期间，我们当然也非常的欢迎我们所有的里民30岁以上就可以来参加这个双北市壮运的报名那6月17以前还有早鸟优惠哦。幸运出发，一起健康。记者张启腾台北报道。2024传艺中心看家戏在线剧展，以情谊在线、守护经典为主题，带来五出脍炙人口的好戏。英雄的中子，我听曲中求，哈哈哈哈哈哈！
黄俊雄布袋戏六合系列经典人物再现江湖，2024传艺中心看家戏剧展，金光布袋戏与真武州掌中剧团将带来六合群侠传无界之药，以人间国宝黄俊雄成名之作六合三侠传为底本，再现大师内台时期的辉煌经典。这一出戏我们是经过陈志的邀演，然后要向国宝大师黄俊雄大师致敬。因为各位，咱大家拢知影，民国59年3月初2日，黄俊雄上台视演出了《汾酒待入劫》之后，黄俊雄就变成布袋戏的代名词。那么，其实台书有两出戏可以号称神作，所以我们今天要推出的不是史艳文，我们今天要推出的是《六合三侠传》系列。啊，今仔日是要叫做《六合群侠传》，表示。唔啦，三夹啊，足侪夹啊，吼！啊，即个夹除了挂头牌的六合仙书，啊，加遐个三夹天星散人、老和尚、卖唱星，啊，佮上界重要的碧雕女主角演技好，啊，佮有真侪你想会到佮想袂到的神秘嘉宾，伫即出戏共同的展现。啊，咱即出戏最主要是要爱回顾一下。台书伫咧上电视以前，伫咧内台风采，甲伊个光华。今年传艺中心特别邀请彰化师范大学台文所吴明德教授担任策展人，以情谊守护为主题，邀请小金枝歌剧团、明华园黄字戏剧团、新传歌仔戏剧团、台北木偶剧团以及金光布袋戏与真武州掌中剧团等团队演出最具温度的作品，接力展现不同的情谊面向。看戏是天赋人权的事，较早的人，以前的普罗大众有可能无机会去好好读册，但是因常常得爱去庙埕、新民生的时阵看戏。到即摆，这个传统还阁维持掉咧，吼、哦，是讲有小可改变。我较早嘛是看囡仔大汉的，啊，我伫迄阵咧看戏的过程当中，我感觉讲，迄传统戏曲内底呐，铺演迄个情义守护这些相关的情节或者桥段的时候。我拢感觉吼，骨内沸腾，吼，骨也拢热滚滚。我感觉这是最动人的一个情节的演出。啊，我电台咧讲，真侪人唔捌字，但是庙埕就是社区大学。因伫个社区大学吼，上只中校设计的戏剧的情节了，人情世事的要安那怎样去运转？所以我感觉这是一个基本的价值，啊嘛是一个珍贵的价值。啊，嘛是戏曲寓教于乐这个教育里面最有效的手段。小金枝歌剧团来自台中，成团也60几年了。哎，今天要演的戏出的是《孝义双全徐庶》，这出戏哈是来自编导演余一生的吕琼武老师，因为迄较早叫做徐庶下山。那么咱以前拢了解有卧龙孔明嘛，红处绑痛。徐庶，咱的概念，咱的印象是讲爱得真友好，哈，友好甲讲吼，有当时啊人不由己。啊，这边啊，咱是要诠释迄个年轻版的迄个徐庶，他智勇双全，那孝顺一以贯之。台北木偶剧团伊要演出《五行金刷提仙丁》，这个故事啊是来自《封建春秋》。咱知影《封建春秋》是一个神魔的小说，内底铺演是大概以孙膑为主角的故事。咱一般看传统戏剧吼，孙膑大部分都是咧救人的，哦，也是咧排难解忧的。这出戏孙膑爱红救，所以我甲讲，这出戏最主要铺演的叫做《抢救孙膑大作战》啊，伊要来诠释大家人是要安那来解救这个孙膑。这里面的情谊跟守护的情节是非常动人的。新团歌仔戏剧团伊要演出的《三宗出世》啊，那么这出戏啊，其实它的原型故事来自《西游记》的第九回。但是咱大部分人咧看《西游记》第九回，可能拢无啥印象，因为咱拢会看讲以后三宗带伊的三位哥徒安怎去出京啊，啊内底历尽了81难，但问题。人伊内底是有写到玄奘大师的出世，啊，伊的出世吼，
咱罕得你看，但是这伫较早你演的时阵嘛真精彩。一个回目要铺演成两个多小时的戏，讲起来这要加油添醋哦。啊，这内底哦，也有足济个曲折离奇的故事，嘛是希望各位会当进入剧场来看戏。这个《真假皇后》是陈胜国老师伫个四十年前伫个高雄编的一个经典戏剧，就是你演啥？演那个宋仁宗赵祯皇帝啊，有一边去访查民情哈，啊对吧？坠入一对原生姐妹花的情爱风暴之中，到最后是要娶姐姐，还是娶到妹妹？哈，扑朔迷离，而且错综复杂，错综复杂到什么程度？要叫开封府尹包青天来清官断家务事，啊，因为这个家务事还涉及国家大事啊，所以就变成家事国事双重奏了。传艺中心主任陈月仪表示，借由看家戏在线剧展，挖掘传统戏曲中最能展现一师剧艺精髓的戏出，结合当代剧场创作与制作思维，让传统老戏在当代熠熠生辉。传艺中心在创新的过程中，绝对会想到传统戏曲最经典、最经典的就是看家戏。所以在我们在追求新编的过程中，我们对经典绝对不会放，也就是对歌仔戏最深的精髓我们会掌握得很好，而且我们也会透过各种的方式典藏也好，推广也好，让大家看得到经典的这个戏曲的精华，也让大家认识经典之后爱上新编，或是爱上新编之后更爱上经典。好，我想这是相得益彰，那也是我们的国立传统艺术中心呢所应该努力呢以赴的一个重任。2024传艺中心看家戏在线剧展将于6月29号到10月14号在台湾戏曲中心登场，邀请戏迷们前来欣赏，感受传统戏曲质朴却深刻的情谊世界。记者李奇慧台北报道。针对基隆市长面临罢免的议题，已经成为全国关注的焦点。市长谢国良感谢大家的关心，他说会更努力做好基隆市政的工作。针对公民团体发起罢免，基隆市长谢国良首度透过媒体公开他一贯的态度与观点，同时也谢谢大家的关心。对，我在这边要特别跟大家来说明，我们自始至终都不赞成罢免这件事情，不管是我本人或者是其他的公职人员民意代表，我们是不赞成而且是反对罢免这样子的一个情况。所以我觉得可能各位要了解我对于这件事情一个标准以来的看法，从过去到现在其实没有改变。那昨天的确，因为现在外界有非常多的人关心国良的情况以及基隆的事务，所以我们会用守护基隆当作是我们未来的一个主轴，来把我们的市政论述好。那今天就来告诉大家，我们基隆将会成为一个音乐城市，不但有好的演唱会，也有好的音乐空间。所以我们不会去做任何伤害基隆情感的一些情况，也要跟所有的市民朋友跟所有的媒体朋友做最清楚的论述。媒体也询问前立委高嘉瑜有意回来基隆参选，市长谢国良表示他对这个议题不特别回应。高嘉瑜委员是一位优秀的立法委员，不过这是不是本党也不是跟市政府有关的一个事务，那我想我在这边就不特别回应。目前可以看出来，全国媒体对于基隆的罢免议题相当关注。记者会上一整排满满的新闻摄影机来到基隆采访，也显示目前基隆的声量跟热度相当高。记者黄日升、陈淑平，基隆报道。
接下来要带你来看临近基隆与新北交界的龙胜国校，被家长诟病这个校门口的违停很严重，孩童与车辆争道，险象环生。经过多方面的合作，推动全新的通学步道完工，让孩子居民走起来更安全。妈妈要来接来，下课了，放学了，小朋友开心走出校门口，家长在门口迎接，其他学童走在通学步道上，好安全。但其实在半年前，学生走路上下学可是危机四伏，车伊安怎开咱唔知影，所以比较有安全问题啊。啊，现在这样子小朋友走上面就比较没安全问题。以前是比较脏吼，没那么宽，没那么它不花速息的。现在很好，干净很好。我们还没有人行专用道的时候，我们站在路口嘛，那你就是要一直眼睛盯着它，像监视器一样，看它走在边边的时候会不会擦撞到车子，因为你毕竟没有一个高起来凸起物嘛，你可能要一直看着它。龙胜国小校门口周边原本是电线杆妨碍通行，私人垃圾桶占用道路，车辆停放路边，让行人和车辆争道。经过改善之后，校门口设置了通学步道，还画设绿斑马，学童上下学更安全。然后现在有做这人行道，不仅让学校更漂亮，然后也让我们的安全有保障。可以在其他校园内施行是更好的，因为我觉得有一个人行的专用道是对学生的保障嘛，因为这就是你机车总不可能骑上来吧，或汽车啊，因为它毕竟是人行专用的。不过通学步道能够这么顺利，全仰赖安乐区公所、市政府公务处、里长和地方居民大家齐心合力克服种种困难。除了强力沟通，拆除占用骑楼的违建，周边环境变得更干净。当我来到这个学校的时候，我发觉以往我们的上学之路是不安全的，小朋友都需要跟人车争道，险象环生。那我们跟区长做反应以后，我们区长首先去解决占用马路的那个人行道的问题，他把那个违章建筑拆完以后，他又继续询问说学校还需要什么。那区长非常负责任的跟公务处那做协调，我们做了这个人行步道。那也很感谢我们这个所有的居民体谅学校的需要，牺牲了一些以往的停车空位，那让我们建成这个安全的上下学之道。我现在发觉我们的阿公阿嬷送我们的小朋友，只要送到人行步道，他就认为安全了。以前这条路是被人家占用，啊，现在就是市政府跟区长跟公务处帮我们开通人行道，行人安全，小朋友又安全，可以上下课。是长久以来很多的道路，它其实是有路肩的空间，民众拿去当免费的停车使用。那最重要的就是我们要跟地方协调，怎么样在供需平衡的状况下，让民众有地方停车，而道路也能够建置妥善良好的人行环境，吼，让孩童、大人、长者能够通行的安全。我们也在去年度把相较在前一年度2011年度的行人的事故的比率降了33%、34%，降了非常非常多，将近三分之一以上。所以我们就是为了就是要给孩童一条安全回家的路。龙胜国小通学步道完成，区公所地方居民齐心合作，成了成功案例，市政府计划推展到其他学校。包含后续我们跟公务处跟教育处这边的合作，目前正在执行的案子一共有15个学校正在执行，那其中有一些部分已经在办理工程发包，那有一些是在设计的阶段，那大概未来我们也会朝着就是以人为本，以学童安全为最宗旨的这个核心来去进行这个人行环境的建置跟改善。在今年年初的时候，其实那个中央就已经有就是编列预算，那让我们教育处申请的这些学校可以来进行工程，那今年呢也会发包施工。那我们现在是期待说在各校的这个通学步道的工程能够顺利，那以及如果还有需要改善的学校的部分，教育处也可以尽快可以列出来提报，让我们的学生跟家长呢在学校通勤通学的这个过程中呢可以更加的安全。通学步道改善完成，学生上下课不再与车争道，家长能够放心悠闲散步，提升了环境品质。记者黄少明报道。
再带你来看，暑假一开始，基隆社区大学西首民传国中展开了一场舌尖上的阅读活动，将阅读、海洋知识与烹饪实作巧妙结合，为升八年级的学生们带来了丰富的学习体验。那个是他的喂食米。海大养殖系教授解剖鲨鱼，带孩子看见鲨鱼构造与能食用的部位，最后制成鲨鱼丸子，进阶到香露料理。因为他们可能在餐桌、在便当或者在餐厅里面有吃过这个料理，但他不知道它是怎么做出来的，所以我们从食物的原型，就是我们从食材介绍，然后让他们知道怎么样去处理食材，然后怎么样去调制自己喜欢风味的鱼浆，然后最后一步一步的把它煮成菜卷或者是苦瓜风，那这样子同学第一个他知道这些食物是怎么样形成或产生的，那另外就是他也会知道说其实制作或取得食物不是那么的容易，那甚至他也可以在假日的时候跟家人一起去采购，然后一起去料理，一起去享用。我想这个是我们设计这门课程最主要的目的。从饮食开始，联系家人的情感，进而了解基隆食鱼文化的特色，很多功夫菜就轮番上桌。其实我们对于食物不只是吃饱，那我们还利用食物去比如说展现在品尝时候的风味跟乐趣，那甚至展现自己的品味跟对于生活的态度。展现饮食文化底蕴是这一堂舌尖上的阅读要带给孩子们学习的议题。基隆社区大学邀请海大教授进入民传校园，探究在地食鱼文化与实作，能够用很活泼的方式让孩子识鱼、懂鱼、吃鱼，所以我们希望说，透过这一堂文化，能够打造一个永续的海洋城市，那也让食鱼文化能够向下扎根，让海洋资源永续，也让食鱼教育落实。暑假第一天就投入暑期学习。那今天透过我们用在地食材的引导，认识家乡的海洋资源之外呢，也让孩子终于理解说，哦，我们可以怎么样吃得更健康。那也很谢谢社区大学做一个十二年国教的活动，让我们可以从食安，然后食鱼食农。我相信经过今天，他们一定非常的会珍惜我们的海洋资源，以及以在地基隆为荣。与在地连结，孩子们阅读与实作收获满满。从阅读到手作实作，一开始我觉得鱼浆可能就是普通的东西，里面就可能就只有鱼，但是这个鱼浆里面包含了很多，你可以加面粉，就你可能会让它的口感有变化，然后你加猪肉也会，所以这是个非常奥妙的东西。我了解到就是鱼饺，它的鱼其实是藏在就是在那个皮里面，而不是它的内馅。然后透过实际的手作呢，我们的鱼浆就是也知道它是要用甩的方式才能让它就是比较好吃，比较有弹性这样。阅读的时候可以让我了解到更多的知识，对于鱼的一些处理方法、一些认知啊，都可以让我收获满满。而到现在我们实际操作的时候，则会让我们看到更真实的效果。例如说，像在刚刚处理鲨鱼的时候，我们可以看到它的一些构造，以及从中学习到一些新知识。是在阅读的时候了解到台湾的渔业资源非常丰富，后来在上课的时候也实际动手做，就可以了解到鱼类它的特性，以及在里面的内脏是长怎样的。就是除了从书本上可以获得知识，你自己动手做也可以，就是真的非常好玩，而且收获很多。创新的教育方式为暑假注入了新活力，让孩子们与在地文化产生更深的连结，同时也培养珍惜海洋资源之心。期待未来会有更多类似的跨领域学习机会，丰富孩子们的知识视野。记者蔡小军，基隆报道。另外，台电举办多年的暑期球类放电营，今年首度在基隆体育馆热闹开幕。议长童子伟与市府秘书等多位贵宾到场，肯定台电持续推广运动风气与培育体育人才的用心。拍手！那我们请现场长官请将我们的五颗象征五种球类的超大型的羽球、篮球、棒球等造型气球从台上传到台下，全场小朋友乐翻天。相当受欢迎的台电五大球类夏令营正式开跑，参加羽球营的小朋友开心又期待。为什么你们想要来参加放电营活动？因为我很喜欢羽球。你很喜欢羽球是吗？很想学羽球。
那捷运也是，也是。我想学到就是因为我打羽球的时候步伐有点，就是有点，我爸说有点迟钝，就是想要让我这来这边学的比较好一点。发球。啊？为什么？因为我发球常常发不好。打羽毛球的技巧太久没打了，我都忘记要怎么打。来看一下别人怎么打，说不定会记起来。请启动，来点2024球类放电影正式启航。台电暑期球类放电影的开幕典礼，今年首度来到基隆举办。台电总经理王耀廷、基隆市议长童子伟跟市府秘书等多位贵宾到场参加，肯定台电持续推广运动风气，用心培育体育人才。那我也特别感谢台电公司今年选在我们基隆市的体育馆来举办我们相关包含羽球相关项目的比赛，让我们基隆的子弟、基隆的小朋友有这个空间跟机会来参与相关的活动，一个暑假的开端。我想台电这几年在基隆市的回馈不在话下，包含我们台湾电力公司的这个营运处的门口跟我们市政府人行空间的整合，包含现在今天的夏令营，我非常感谢台电公司在国营事业发挥我们的这个相关的一个回馈社会的效果。今天非常荣幸代表市长来参与我们台电球类放电影的活动，首先请与我代表市长以及全体市民对台电在推动体育活动还有社区互助方面所做出的努力表达感谢。我们往年的这个活动其实主场大概都会在双北，因为双北其实学生度也多，那后来发现各个县市其实在推动这个体育的方面大家都非常的努力，所以我们今年是首度跨出了双别到了这个基隆来。那从刚开始报名的大概2000出头的人数，到今年已经到最高的3600人，那全国大概12个场地，我们同步会在暑假的时候让学生走入这个我们的学生走进球场，那一起来跟我们的球员非常真实的接触，然后学习这些球技那暑假不留白，让他们的人生留下美好的记忆。正式开跑的暑期球类放电营，台电也特别邀请多位国手级明星球员和教练团亲自指导，今年在全国8县市共举办12场次，期待带领小朋友们度过快乐又充实的暑假。记者黄日升、陈淑平，基隆报道。以上就是今天的中嘉新闻，非常感谢您的收看，我是蔡小军，祝您一切平安，我们再会。是瓦斯热水器，绝不可装在家装窗户的阳台、厨房等室内空间，因为瓦斯燃烧不完全就会产生一氧化碳，短时间就会让人头晕、想吐，甚至意识不清。想保命，跟我这样做：一、热水器迁移至屋外；二、更换成强制排气式热水器；三、改用电热水器。诺克奖祝福您，洗澡通风保安康。及非法机上和经销商强力查缉，查获778台非法机上涉嫌侵权金额超过台币10亿元。看到一则则的新闻，这些制造、输入或销售侵权机上和的业者都会遭到最重可处2年以下徒刑和50万元罚金。影视产业是文化输出的软实力，可带动旅游、观光等行业发展。盗版业者行为会让正版业者收益减损，进而减少产出优质节目的能量与资源，直接受到伤害的是文创工作者及消费者。所以请大家检查一下自己使用的机上盒是否合法，就算是合法的机上盒，内建是否下载了侵权 APP。
虽然台湾没有对使用侵权机上盒的民众有任何的罚则，但为了打造一个优质且强盛丰富的影音帝国，请民众一起导正市场合法秩序，支持影视产业。一氧化碳终结者诺克角提醒您，屋外是瓦斯热水器，绝不可撞在家装窗户的阳台、厨房等室内空间，因为瓦斯燃烧不完全就会产生一氧化碳，短时间就会让人头晕、想吐，甚至意识不清。想保命跟我这样做，一、热水器迁移至屋外，二、更换成强制排气式热水器，三、改用电热水器。诺克角祝福您洗澡通风保安康。酒驾罚很大，一提高酒驾违规罚锾，再犯才累计加重，罚锾无上限，酒驾拒检或拒测罚更大哦。二呼气酒测值达0.25毫克以上，连坐处罚年满18岁的同车乘客。三酒驾再犯，拒检及拒测再犯，肇事致人重伤或死亡者，没入该车辆。四酒驾重新考照，需强制加装酒精锁，找别人代吹也不行，要罚6000至12000元哦。五、未完成酒驾防治教育或酒瘾治疗，不得再申请考照。六、慢车酒驾也加重处罚哦。酒驾零容忍，内政部警政署关心您。